工地现场焊接最需要的就是电焊机。以下是常见的3种电焊机的介绍。第1种，手工电弧焊机，利用电弧将焊条与构件融合，机器便携，操作简单，可在户外、风大环境下作业。第2种，氩气保护焊机，利用无极电弧与氩气保护进行焊接，焊接品质高，美观，可焊接各种金属。第3种，二氧化碳气体保护焊机，使用金属焊丝自动送进，并以 CO2 或混合气体保护，焊接速度快，效率高，适合量产或重复性工作。关注我，下集告诉你怎么选焊机。